花莲市北滨外环道从1月3号早上8点一直到1月7号下午5点，一连5天要进行年度的维修和保养工作，请民众要依照管制路线改由北滨街或者是海滨街来通行。而另外15吨以上货车在管制时间每天晚上8点到隔天早上8点之前呢，是禁止行驶在北滨街和海滨街的，请大货车的驾驶要注意，以免受罚。花莲市公所受县政府委托管养北滨外环道路，在1月3号上午8点到1月7号下午5点，一连5天要进行年度的维修保养工作。市长魏家贤提醒民众，在管制期间一定要遵守现场人员的交通引导，不要擅自闯入，以免造成意外发生。那北滨外环道预计是排在1月3号的上午8点到1月7号的5点，那我们希望说不论是南下或北上的一些车辆，都希望大家能够来改道，因为我们会做封路的一个检修。那也期盼哈，有15吨的一个大型的货车哈，那你行经我们替代道路的时候，要特别注意，我们禁止的时间是晚上8点到凌晨8点，那15吨的大货车是禁止进入替代道路的，那避免影响到居民的安全跟居民的一个居住品质哈。那请所有的用路人一定要特别的注意，那我们也希望说，因为在清洁检修的过程里面一定有一定的时间，那一定会耽误到大家用路的一个习惯，那请大家要多多见谅。那我们清洁队会用最快的速度来把相关的环境，还有我们建设客会将我们所有要修复的东西来做最快的速度来把它修复完成，那请大家能够多多配合。另外15吨以上货车在管制时间每天晚上8点到隔天早上8点是禁止行驶在北滨街和海滨街，请大货车的驾驶要注意，以免受罚。而封路期间，市公所也会派员来进行北滨外环道隧道里头的路面清扫、排水沟清淤还有墙面清洗，同时会针对隧道内的抽水机组设备、路面坑洞和全线标志标线等状况来做检修。记者惠焕世报道。